当下雨天不能出去遛狗时。狗狗抗拒吃药怎么办？这就是白天不遛狗的下场。唉，就玩最后一把了，知不知道？就玩最后一把哈！别叼过来了，我不玩了，我不玩了，睡觉了，几点了？好，还玩，别找我玩了，你自己玩去好不好？别跟着我，怎么整？好，再玩一把吧，去吧。哎呀，怎么办？好，玩舒服了，爽啦，好了，睡觉吧，晚安。